大家好，我是小飞跃。今天拍个开箱视频。这台 Action3 是在10月30号在官网买的。后来我做了一些测试，确定它没有虚焦，所以我相信后来买的产品应该不会有问题。之前我考虑过索尼的 ZV-1，但是它的镜头不够广，所以放弃了。然后比较了 GoPro， 它的价格比较高，功能跟 Action3 差不多，所以我也放弃 GoPro 了。后来 Insta360出了 X3， 当时有点冲动想买的，但是后面细想不太适合我的场景，所以也放弃了。现在拆的是森海塞尔的麦克风，你听到的声音就是用它输入到 iPad Pro， 然后用 LumaFusion 来做配音的。在买 Action3 之前，我看了很多产品的比较。目前来说，我觉得 Action3 还有3点可以提升的。第一点就是晚上的拍摄能力，第二点就是它没有 HDR， 第三点是它欠缺了机身内置的调色功能。画面里有2个产品，我后来剪掉了。一个是 USB 的转接线，是我买错，它没有录音功能。另外一个滤镜是店家送错货。我在这个视频的后面有另外一个开箱，大家可以看到最后面。整个套装除了主机以外，就是这个电池仓最好用。基本上每次拍摄的差不多的时候，只要电池跟它对调一下，就可以继续拍下去，根本不需要担心没有电。所以这个东西还是值得入手的。这个自拍杆目前我没怎么用，我很少会在街上拿着自拍杆走来走去。在这里跟大家讲一下，为什么我用 LumaFusion 来做剪接。之前我试过剪影的 iPad 版，但是它那个横屏跟竖屏会跳来跳去，没办法全面支持横屏。另外就是iPad 版它没办法做那个 SRT 的单独输出，所以我就没办法直接用它。现在我只能用 LumaFusion 剪接完了以后，放到电脑版的剪影里面做日务，然后再回到LumaFusion。如果用剪影来去做那个输出带日播的输出的话，它的那个码率会变得很低，会压缩的很多，所以我也没办法直接用剪影了。这个麦克风它没有噪音，质量还是比较好的。我后面的视频有教大家怎么去修理这条线。这个小小的补光灯，它是10C 的，它可以调节亮度还有色温。现在这个磁体的胸扣就是我最喜欢用的。现在在网上有很多个类似的产品，但是这一个它的形状会比较小一点，然后磁铁面还是比较多一点，所以它那个施力还是比较强的。第一次开的时候，其实我不知道怎么打开它，所以还是蛮费劲的。后来用多了，就是有些小技巧才可以把它打开的。现在我尽量出去的话，都是带了主机跟这个支架，然后还有下面这个包。这个包只要把它包在那个主机上面，然后这个磁扣其实不需要脱下来的，
就扣在这个包的后面就可以了。大家能看到这里，我非常感谢。目前我整个拍摄还有剪接的过程里面，最困难的就是配音。首先，我不是讲普通话为主的，所以讲起来比较慢，咬字也不是很清晰。另外就是在配音的时候 ，iPad Pro 需要把麦克风的线拔掉，才可以播放喇叭的声音。这样的话，我配音起来会比较麻烦。但是希望做多一点，能慢慢习惯熟悉这个流程吧。也希望大家原谅。我目前能做的，就尽量在后期剪接的时候把声音音速的调快一点，另外把声音的音量调高一点，这样大家听起来可能会效果还好一点。不然的话，真的没办法听下去了。这个框架比想象中的重，如果它是那个胶套的话，还会比较好一点。另外就是安装这个框架了以后，它会压到后面的贴膜，所以用这个框架其实用不了贴膜的。这个包它比较大一点，市面上很多这种类型的包，但是它没办法带那个支架一起装进去的。这是第二节开箱视频。这个多功能工具，主要它特别在是用美刀刀片代替传统的刀片。在很多地方，它的法律是不能带固定刀片的。这个美工刀片它是可以脱下来的，所以法律上就不会有问题了。现在这一套才是正确的滤镜，之前那一套是 Mini Fipo。这个套装叫晴天版，有 ND 8、16、32、64，四个镜片都是有偏光效果的。一般情况之下，运动相机是不需要用这种的滤镜的。但是我打算用 S3 拍一些有电影效果的短片，所以就需要用这种的滤镜来减低进光量，保持快门某一个速度。这个包本来是买一条 USB 转 TRLS 的转接线，他送的，就是这条。然后我觉得它可以放下那个麦克风的线，所以我把它卷到里面去。然后大家注意一下，我这个线是怎么卷的，所以拉出来的时候它就不会缠在一起的。收这个线的时候要注意一些技巧，它基本上就是一圈往前卷，另一圈往后卷。大家仔细看清楚，这样缠出来的那个线它就不会有转折，也不会拉出来的时候也不会缠在一起。这条线它有2个版本，一个是USB-C 的接口，另外一个是 TRLS 的接口，就是那种有3个环、4个接触点的那种接口。我选这个版本主要是因为我希望将来如果买那个大疆的无线麦克风的时候，我可以把它插上去，然后就架在领子上面，这样就可以很低调的来做收音。另外我查过资料，就是这2个接口的对比，USB-C 它已经是数字化的，
所以就需要看它那个芯片那个音质效果是怎么样。但是如果是用 TRS 的话，它本身就是传统的那个音质会比较高一点，以后用起来那个兼容性会比较好一点。这个读卡器是 USB 3.2 G2 级别的，它的传输速度可以到10个 G， 或者读写速度可以到960个 per second。市面上很多这种的读卡器，但是有的是 USB 3.1啊、3.0啊，这些就没办法做高速的那个传输。大家买的时候尽量看清楚那个它的规格。最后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多功能工具，它总共有18个功能。它还有另外比较特别的一点，就是它有一个比较大的剪刀，这个剪刀用起来还是比较顺手的。我个人还是喜欢收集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特别这些好用的小工具。现在我还没有想清楚下一期会拍什么内容，但是我会把 S13带出去，然后尝试拍一些小短片，看看效果。这次开箱的影片到这里，谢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期再见。